然，没有什么动物是奶奶养不活的。这个小哥为了给奶奶的生活找点乐趣，竟然买了2只鸵鸟混在奶奶的鸡群里。起初他还担心被奶奶发现，为了让数量对得上，便顺走了2只小鸡苗。没想到奶奶每天都正常喂着鸡，根本就没发现自己的鸡群里有鸵鸟。1个月后，小伙再次来到奶奶家，奶奶火急火燎地拉着他去鸡圈，说自己养的鸡竟然进化了，不仅个头比普通的鸡大数倍，还特别的能吃，一天要吃4、5斤麦子。此时小哥也是满脸疑惑，当时明明买的是2只鸵鸟，但这2只大鸡怎么看也不和鸵鸟搭边呀。于是小哥马上拿出手机查了一下，原来店家搞错了，这2个大家伙根本就不是鸵鸟，而是澳大利亚的国鸟儿苗。小哥了解后当场就冷汗直流，这种大鸟不但腿功了得，脾气还特别暴躁，据说挨上一脚不死也得半残。小哥立即就告诉奶奶起锅烧油，咱们把这俩玩意儿炖了。然而奶奶却不乐意了，说自己养了1个月有感情了，他俩每天还能陪着自己解闷，死活不让小哥碰大鸟。可为了奶奶的安全，小哥第2天哄骗奶奶出去遛弯，然后偷偷溜进鸡圈，想试试这俩儿苗到底会不会踢人。结果刚进鸡圈就被一脚踹倒，摁在地上一顿摩擦。出来后，小哥做出了违背祖宗的决定，直接在室外搭起了灶台，趁着奶奶没回来就把2只儿苗拔毛下锅。奶奶回来后满嘴流油的小哥还孝顺的拿来儿苗腿给奶奶尝尝。可当得知自己的大鸟被孙子炖了后，奶奶伤心的在角落哭了起来，不管小哥怎么哄都哄不好。